各位现场的嘉宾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从昨天我们踏上这块宝岛，就感受到咱们这里的清新的空气，一股浓郁的人情味。那么在祖国的海峡对岸，同样有一片土地，那里是一块神奇秀美古老的土地，一块充满蓬勃生机的地方。那里有古朴浓郁的民风情调，那里是歌的海洋，我的故乡。那里山清水秀，人杰地宁，是苗乡侗寨真实写照。五华天宝铸就了布衣哥老的田园风光。在神奇的龙宫，白色巨木般的黄果树大步舞降，穿越那遮天蔽日的水上森林，遥望高原千岛湖的美景。那就是贵州，在贵州你同样能寻找到你梦中的天堂。来吧朋友，请到国酒茅台的故乡贵州来。贵州，一颗镶嵌在祖国大西南的高原明珠。贵州，一个多民族聚居的地方，以它的多姿多彩、多风多情，广纳八方宾朋。来吧朋友，愿我们原生态的民族歌舞伴您走进多彩贵州。首先请欣赏芦笙盲童舞。